退休是人生中的一个重大转折点，它标志着从职业生涯的结束过渡到全新的生活阶段。这一阶段的生活质量和满意度很大程度上取决于退休后的生活安排、财务管理以及社会活动参与。以下是关于如何规划退休生活、处理财务问题以及进入退休后的社会活动的一些建议。1、退休生活的规划。退休后的生活需要一个清晰的规划，以确保过渡顺利并能够适应新生活方式。首先，确定退休后的生活目标和愿望是关键。这些目标可能包括旅行、学习新技能、从事兴趣爱好等。这些目标不仅能够让退休生活充实而有意义，还能够帮助保持身心健康。退休后，建立一个有规律的生活作息也是非常重要的。规律的生活作息可以帮助保持身体健康，并且为日常活动提供稳定的节奏。例如，设立每日的运动时间、学习时间和休闲时间，能够帮助维持身心平衡。2、财务管理。退休后的财务管理是确保经济稳定和生活质量的关键。首先，对退休资金进行全面的评估是必要的。这包括退休金、储蓄、投资收益以及其他可能的收入来源。制定一个详细的预算计划，确保日常支出在可控范围内，是保持财务稳定的重要步骤。在处理财务问题时，避免过度支出是非常重要的。退休后收入通常会减少，因此控制开支以适应新的收入状况是必要的。制定一个可持续的开支计划，并定期检查和调整，能够帮助保持财务健康。此外，投资策略的调整也是退休财务管理中的重要方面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风险承受能力通常会降低，因此需要调整投资组合以降低风险。考虑将部分资产转向低风险的投资产品，如固定收益类产品或保险产品，可以提供稳定的回报。3、进入退休后的社会活动。退休后参与社会活动可以有效提高生活质量和幸福感。首先，参与志愿者活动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志愿者活动不仅可以帮助他人，还能够带来成就感和满足感。许多退休人士选择参加社区服务、慈善机构或教育机构的志愿活动，这样的参与能够增强社会联系和归属感。此外，加入兴趣小组或社交俱乐部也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这些小组和俱乐部可以根据自己的兴趣爱好进行选择，如读书会、绘画班、音乐小组等。这样的参与能够丰富退休生活，并且提供与他人互动的机会。学习新技能也是退休后的生活中值得考虑的一项活动。无论是学习一门新语言、掌握一种新技能，还是追求一项新的爱好，都能够激发大脑的活力，增强生活的满足感和成就感。4、身心健康。保持身心健康在退休生活中至关重要。首先，规律的体育活动可以帮助保持身体健康。根据自己的健康状况和兴趣，选择适合的运动形式，如散步、游泳、瑜伽等，有助于提高体能和精神状态。此外，心理健康也非常重要。退休后的生活变化可能带来一些心理挑战，如孤独感、失落感等。定期与家人、朋友保持联系，参加社交活动，可以有效减轻这些负面情绪。必要时，寻求专业的心理支持也是一个值得考虑的选择。总结来说，退休后的生活规划涉及到多方面的考虑，包括生活目标、财务管理、社会活动参与和身心健康。通过提前规划、合理安排以及积极参与社会活动，可以使退休生活更加充实和愉快。重视这些方面，不仅能够提高生活质量，还能够带来身心的全面满足。